我这老爸无路用啦。严哥，我甘愿哦，去互拍死，我都袂用咧，互我走行一世嘛，无用哦。爸爸，我警告你哦，今日的婚礼若是无顺顺利利进行，我绝对无你遐尼好食薰啊！我就唔相信，除了嫁翁，我无法度再做一个家己哦。台视陪你走过人生每一个精彩，勇敢打拼出属于台湾人的舞台。台视69年台庆大戏，美丽人间。Opa!